这辆从香港远道而来的特斯拉 Model S， 在别的地方修完减震器之后，这个漏气的问题并没有解决啊。今天来到我们店里，也是让我们重新帮它修一遍。下面就看我们如何高质量帮车主解决这个问题。 视频看到这，记得伸出你发财的小手，给我们点一下小红心，你们的支持就是我们前进的动力。这样的维修收大概多少合适？评论区告诉我。